我们刚刚得到最新消息，就是在广州地铁发生有人在列车厢里面点燃煤气罐，引发火灾，造成了一名乘客头发被烧到，还好列车及时进站，警察迅速冲进车厢里面扑灭了火势。有目击者拍下了照片了，可以看到车厢里面浓烟密布，警察拿着灭火器灭火。透过监视器，警方也发现有人在车厢里面点燃了小型的煤气罐，引发了火灾，造成了一名乘客头发被烧了。其他乘客见状四散逃离，还好呢，这警察迅速冲进车厢里面，赶紧的扑救。不过嫌犯已经趁乱逃跑。